到了秋冬季节，很多地方的空气质量都变差了，所以很多人就开始养肺。怎么去养呢？不少人还是想到食疗，吃一些猪血、银耳和薏仁等食物。但爆炸营养课堂的营养师要告诉大家，这些食物其实都不能养肺。先说说猪血。猪血清肺的说法如此流传，是因为不少人在吃完猪血之后，发现自己排出的大便是黑色的。而网上不少言论都称，这其实就是把吸进肺里的脏东西给排出来了。可实际上，大便变黑的罪魁祸首是动物血中含有的铁元素和血红蛋白。这两种物质在肠道里经过一系列的反应，最后会生成黑色硫化亚铁，和肺中的脏东西并没有什么关系。所以大家把猪血当作一种普通的食物就好。就目前来看，没有任何研究能证明猪血能清肺。至于银耳和薏仁等食物，是因为在很多老百姓的心中，白色的食物往往都有平喘、镇咳、祛痰的功效，常吃就能起到养肺的作用。但对于绝大多数的白色食物，比如银耳和薏仁等，目前都没有发现在呼吸系统疾病方面有防治作用。其实有些人吃了这些白色食物之后，确实会有一种养肺的感觉。但这和这些食物本身并没有什么关系，是因为食用它们的时候往往会带有一些汤汤水水，所以能缓解喉咙干燥的感觉，让人体感到更舒服。那到底怎样去养肺呢？爆炸营养课堂的营养师给大家提4个建议。首先，要戒烟，并且避免二手烟的吸入。吸烟对肺有害，相信大家都知道。它其中含有的尼古丁、有毒气体、重金属及致癌物，都可能对肺部造成伤害。其次，要经常运动。肺本身没有主动扩张和缩小的能力，它的活动是依靠呼吸相关肌肉的运动来实现的。研究发现，提高呼吸相关肌肉的肌力及耐力，有利于肺部的健康。然后，饮食要均衡。希望大家能记住，人体是一个整体，健康也是个系统工程。当你饮食均衡合理的时候，身体变得更好了，肺自然也会变得更好。最后，是可以打疫苗。要说保护肺最直接的办法，可能还是疫苗。比如说接种肺炎链球菌疫苗，就能大大降低患上肺炎的风险。不过疫苗不能乱打，大家需要先去咨询专业的医生。参考来源：喜欢这篇文章吗？立刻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波浪符莱斯布洛克 ADSWHY。